啊，搁坐落去，咱的车刘炳生先生甲咱吟唱的，这是乐府诗吼，乐府诗，好来，你坐一下。千庭调，作者李白。我相依相望相拥，安乐怀抱，有悲愤有三有为我要台湾安好，一起永远我眼中，父母家人三九，为可怜为一心痛，情话情话有胸怀，兄弟顺风爱笑谈，爱英雄好依然干。多谢刘炳生老师吼，伊已经40外岁啊，从事台语教育吼，10多万年啊。